嗨，大家好 ，Anthony 啊，今天呢，我就来做一个开箱视频，开箱大疆 Osmond 的 Action， 没错啦，就是这台啊。首先呢，我就感谢丽霞姐对此次视频开箱的赞助。好了，我们开箱吧，拿出我的小刀刀。看先，哇，是这样子打开来的哦。哎，记得要把刀刀放好。哇，哎，这台相机，哇，哎 ，Osmond Action 啊，新机的味道。首先看一下啊，有一台相机，保鲜的。这个应该是充电器和数据线啊，不用说的了。哎呀，哦。有几个底座，底座来的，啊，这个是数据线，这个是说明书啦，对吧？说明书。这个应该是电池了，还有个盒子啊，哇，真的是。那数据线 ，USB Type C， 啊，这一个就螺丝扭的，这一个插座和那个 GoPro 的差不多，也是这样子的，有点像哦，这个是，啊，真正的机器在这里了，全部套件就有这些了。一个主机，一个外壳，电池，还有两个底座，还有数据线，说明书，放一边先。现在呢，我就撕一下膜先。哇哦，哇哎，哇，后面还有一个膜。哇哎，我想看看插那卡在哪里插呢？在这边可以插卡，还有USB， 拿一张卡插进去先。我这样插。这个电池，这边，哇，搞定！开一下机先。喂，语言，那当然是简体中文啦。日期2020年9月18号，下午2点。23分哦，现在只有1%的电量。先看一下它有什么功能先。电子防抖打开或关闭，那有 4K 的，有 4K 4:3 的，而且还有 2.7K 4:3 的， 2.7K 的。通常我都是 1080P 的30帧，搞定。哦，关机了。现在呢，我要去充一下电。等一下呢，我就把它带出去，和我这一台 GoPro 6对比一下。据我所知呢，这台 Osmond Action 呢，它是和 GoPro 7是同级别的。我这一台呢是 GoPro 6，啊 ，GoPro 6也挺好用的，对不对？对比一下，大家，机身比较小 ，Osmond 比较长一点。当然了 ，Osmond 的屏幕也比较大一点，长一点。前天的 GoPro 呢，就刚刚出了 Hero 9最新款，也是那种双屏幕的。我上网呢看了一下参数，我觉得性价比不太高，对不对？如果让我买 GoPro 系列的话呢，我肯定会买 GoPro 8，而不会去买 GoPro 9。GoPro 9要3500 ，GoPro 8要2500。这一台 Osmond Action 只要1800 ，GoPro 7也是1700左右。你买一台 GoPro 9呢，我就等于可以买两台这一个了，也是一样有双屏幕，是不是？一般来说，像我 1080P 已经够用啦。哇哎，哇，他们发要充稳定的哇！看一下机线，这一个设为 1080P 30的。通常都是，然后我把这一个摄像的颜色调成 normal， 那个 white balance 呢调成自动，曲变校正调成开，格式 MP4 啦，当然是这一个 Osmond Action 呢，它有个按钮呢，是专门是可以切换前屏后屏的，它这两个屏呢是不可以同时两个屏一起显示的，它只能是要么就是前面的屏幕，要么就是后面的屏幕显示，这有个 QS 这个按钮，按死它，哎，它就切换了，对吧？
看到没有？或者是两个手指双点那屏幕，它又切换回来了。其他基本上呢都是和那个 GoPro 差不多的了。用户自定义的摄像模式，HD 视频，那 slow motion 延时摄影，拍照，只要你按这个就好了，按。它这个外置麦克风啊，你要另外买一个转接口插在这边 ，USB 的插口。不过听说它的内录效果也挺不错的。好了，我现在呢就准备拿出去和我平时用的 GoPro 6来对比一下，看看呢它们两个呢有什么区别，视频效果啊，收音效果啊，最基本的这些东西对比一下。Let's go！ 现在呢，在我左手边呢就是 GoPro Hero 6了，右手边呢就是 Osmo Action 的。现在由暗到明处，看它的变化是怎么样。全部是调自动的。在室内。好了，现在我去室外走走。现在来到室外了，用的两台机用的都是内置的录音，看这个效果怎么样。我觉得应该 Osmo 这一个录音效果会好很多。 GoPro Hero 6会比较差一点。视频的稳定性、反抖性呢，两者呢都是差不多。现在在我左手边这个呢就是 GoPro 6，在我右手边呢就是 Osmo。 对，在室外现在的录音设备呢是内置的，我觉得应该 Osmo 的内置录音会比较清楚一点。 GoPro 6的内置录音呢是比较差一点的， GoPro 系列呢都是要 GoPro 7之后它的内置录音才会比较好一点。现在呢我在 GoPro 这边呢插上这一个罗德的 Wireless， 来看看它的效果是怎么样。好了，现在呢 GoPro 6呢就是插上这一个罗德的外置麦克风，好，效果不用说的了，肯定棒的了。插上这个麦克风和 Osmo 这一款来对比一下，看看声音效果有什么区别。现在 GoPro 7啊， GoPro 6啊， GoPro 9啊，它的内置录音都是非常好的了，基本上带一台机子，带一个三脚架就可以出去录东西的了，不用再带多一块这个东西，哇，真是太方便了。 Osmo Action 呢这一台机子呢内置录音呢也很好，也是可以就是一台机子加一个三脚架就可以拿出去录 vlog。 大家觉得是这台 GoPro 6好一点还是 Osmo Action 好一点，大家可以在下面留下评论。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吧，好不好啊，拜拜。